大家好，有的爱情需要轰轰烈烈，需要明明白白，需要大声的说出来；有的爱情呢，则属于细水长流，润心润物，细无声，甚至也看不见摸不着，却又是一辈子的事情。新闻我经常聊到的属天的祝福，就是其中一种长阔高深、永不间断的人间美好。有时候根本就不需要说出来，这种爱就在身边，就在掌心，就在眼前。无论王一博还是赵丽颖，都被这种爱紧紧的包围着，默默的被你爱着，以及默默的爱着你，都是一种无需言语的双向奔赴的幸福来的。深度加温度，新闻最专注。众所周知的，但凡营销号，形象都不好。特别是那些主打尬吹尬黑的大号水军带头人，个个都是为牟利是图，为某人施展的心灵卖手人。这些所谓的自媒体都喜欢贩卖廉价的口水，附加有价的劳动，以一种金钱交易的终极的方式去制造出一边倒的信息，来达到操控舆论、带偏风向、蛊惑人心的目的。视角永恒与不同的新闻，我也是从去年一路深扒硬核聊到了今年了，而且呢，每次开篇都肯定是不带重复、自成一派的，基本上都是就事论事、独家原创的干货来的。其中自然也就包括新闻我连篇跟踪、原创揭批过的去年赵丽颖粉丝造反事件的整个的始末。但凡熟悉本频道的朋友们都知道，明察秋毫的新闻我神早就已经是铁口断言了，黑水军们的套路和无间道的手法了。但凡对这些套路和手法完完全全是路人一美、一头雾水的人，肯定会对去年王一博、赵丽颖两个当事人和相关的工作室的不作为充满了各式各样的问号和无解的。结果呢，今年年初，党媒官媒《法制日报》居然就打了个哑谜一般的擦边球出来，畅谈了一把毫无针对性的无伤大雅的水军话题了。而且呢，标题很隐晦，是网购一致好评可能是刷出来的。说白了，网购不一定都是水军，但是呢，水军一定都是网购。为什么新闻我会这么说呢？因为水军就是一种相当纯粹的一手办事儿一手交钱的网购行为来的。而黑水军呢，更加是整个批发市场的最底层的构建来的。因此在新闻我永恒与别不同的视角当中，黑水军就是那么一群数量庞大、背景复杂、需求巨大、不好去惹的买卖的群体来的。娱乐圈的千浪风暴，千浪到了现在，大家都知道了，还是没有撼动到这个群体的毫毛。原因何在呢？原因压根儿就是因为有伤害就有买卖的根本的利益，压根儿就是关系着数以千万计的人手中的那个饭碗了。特别是围绕赵丽颖、王一博的伤害性的买卖和造谣造假的买卖，更加是有市无价、供不应求的那一种存在感来的。那么为什么赵丽颖、王一博注定都是伤害最深、目标最大的受害人、受害者呢？原因实际上很简单，因为
作为流量的顶层的存在，只要把他们的合作给刷下来，只要把他们的机会给夺过来，只要把他们的代言给抢过来的话，其他的什么就不用多说的了。所谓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就是这么一个简简单单的道理所在了。问题是，两位清流现在不但木秀于林，而且呢还越长越高了，这还得了吗？这岂不是逆天了吗？于是乎，党媒官媒《法制日报》算是从侧面基本上还原了这种买卖的本质真相出来了。于是乎，一向都喜欢极简风格的新闻我的总结就是：1. 定价抢单；2. 任务联动；3. 刷单完成。这三部曲了。有意思的是，最近突然重出江湖的官微800营销号，居然再次的直指了这个王一博了，而且还是声势极其浩大的那一种。那么，这到底是好事儿还是坏事儿呢？而且，这个官微800营销号到底是个什么鬼呢？熟悉本频道的人都知道，自从去年年底，王一博顺利的走出了蛰伏期，顺利的挑起了政治任务之后，新闻我就已经是铁口断定了，王一博在泛政治化的娱乐江湖当中，真的算是可以吃到头一只螃蟹了。问题是，王一博照样没有摆脱网络水军的围追堵截。去年年底的一出水肿拉胯、粉丝脱粉的闹剧，更让这种明眼人的买卖狂欢瞬间就达到了顶峰了。之后呢，围绕这个王一博的噪音，虽然力度变小了，却也经久不息，每日都在发生当中。若您非常好奇的话，不妨自行的回顾一下新闻我独家视角与别不同的每日干货。结果呢，直到2022年的4月份，中国应急管理部突然同时之间携手了这个主流艺人王一博以及顶流艺人赵丽颖，异口同声的开启了如同神雕侠侣、如同云匪重逢一般的超魔幻的宣传模式出来了。相关的那些大量的干货视频，新闻我不仅独家深扒了好几回了，更加拼凑出了全网首支云匪夫妇时隔2年再合体的好玩的视频出来。当然了，这种烧脑的构思并不是新闻我的独创来的，只不过新闻我永恒与别不同的视角能够一眼洞穿了这些国家权力机关的小心机而已。跟着呢，新闻我还是没有想到的是，传说当中的那个官微800营销号居然跟着又重出江湖了。因为云匪夫妇前后脚同声同气合体发生之后，居然合共52家的伪光正的媒体齐的站了出来了，一道为这对云匪夫妇的合体宣传加油打气，力撑场面。接着呢，还没完，这个被成功触发联动的合体话题，一下子就被人民日报、中国森林消防、新华日报、吉林政法、河南应急管理等多达200多家的蓝 V 官媒争相，而且还是正向的转发了。于是乎，官微800营销号强力加持下的阅读量
顺顺利利的破5亿之多了，讨论的次数也迅速的升温到了120万之多。于是乎，这江湖传闻已久的官微800营销号，通过这没有人看得见的手，把王一博、赵丽颖合体后的流量再次刷上了一个阳光新高度了。让今我还是想不到的是，这居然还没完。2022年的5月份，神隐的王一博依旧还是一声不吭的。结果呢，不吭一声的这个王一博还是有本事让整个的江湖热闹起来的。之前视角永恒与别不同的新闻我已经是深扒过的了。2年前的《环球人物》杂志第435期专访当中，居然又被挖了出来了。因为其中的关键字就是那个男主王一博了。而且这个制造出海量热搜的词条，也就是王一博说关注越多就必须越做越好，居然还排着队排在了王一博雷雨成功之王杀青、王一博我和我的青春预告之后，个个都成功的引爆出阅读量3亿的足够洗眼睛的数字出来了。那么您猜猜看，王一博说关注越多就必须越做越好，这一句王一博的名言，为什么能在2年之后成功的2爆了呢？成功的引发出回响了呢？新闻我可以负责任的说，新闻我就算闭着自己的眼睛都能够铁口断定，所有 Z 世代的人基本上都没人能够知晓政治考验、组织考验或者说历史考验这些个带着浓厚时代烙印的伪光正的词汇，也更加不会懂得那些经得起组织考验等等的几乎红光照底的加冕的方式了。那么这些可以辣眼睛的红色词藻又是什么一个意思呢？在新闻我永恒与别不同的视角当中，王一博2年前说的话恰恰好适配了今年的红色场景和他肩上的那个政治任务。可以说王一博这半年的政治任务的成绩单是完完全全合格的。于是乎，算是完美触发了国家媒体、地方政府、职能部门的3联动的功能出来了。这种3联动跟新闻我独家总结的水军3部曲虽然有2字之差，却真的是差天同地。比方说近期的官微800营销号大动作，基本上都是人民日报、新华日报、中国消防、河南法制、合肥在线等等参与的3级政府联动齐活的权力机关来的。请注意，关键字不仅仅是党媒、官媒、蓝 V、大 V 了，更加是政府机关的亲自下场了。这架势不正是国家政治任务的高标准和严要求吗？这种令行禁止的高规格保驾护航，就算这个王一博的面前有一座山，也能够被这官微800营销号的3联动的方式给轻轻松松的愚公移山的了。说到这，也不得不提一下的是，为什么新闻我会说官微800营销号又重出江湖了呢？因为事到如今，刚刚好是整1年了。也就是说，刚好1年前，
王一博在代言国产品牌安踏的时候，品牌方刚刚官宣王一博为品牌全球代言人之后，奇妙的事情发生了。新京报、环球网、人民网等等的官媒大号立马就站了出来跟帖转发，异常的热闹。当时候几乎所有有头有脸有名堂的体育粉丝、体育俱乐部、体育代表队都一窝蜂的站了出来，一致的站台，交出了一份红彤彤的爱国清单出来。至于说为什么新闻我非要强调爱国清单呢？但凡熟悉本频道的您肯定是懂的。同一时间，王一博为人民日报励志大片《中国再出发》的旁白，王一博所演唱的警察节主题曲《替我诉说》，王一博为新华社特别节目献唱的《青春的模样》，王一博献礼14五的青春正能量赞歌《青春恰时来》等等。这个官微800营销号军体操一般的超级整齐划一的动作，都雷厉风行的齐刷刷的刷出了醉人的数字新高出来了。政治祝福和政治考验注定都是这个世界绝大多数的人都看不懂的东西来的，因为很多的东西都是只可意会不可言传的，而这些只可意会不可言传的东西，说白了只有在新闻我的独家的频道才能够读得到。新闻我也不是什么特别的人来的，只是新闻我老是喜欢站在永恒与别不同的视角去解读这个世界而已。现在这个主流加上顶流的王一博，算是当代男性荷尔蒙的最强代言人和时代佼佼者了。在红色席卷了整个神州大地的时候，这个王一博所代表的就是这个新时代最需要的青年力量。先我个人还是希望这个声名赫赫的官微800营销号能够继续的撮合一把王炸的同场同调同声同气出来。毕竟国家奔赴的爱情是无惧任何闲言碎语的，是彻底碾压任何黑粉黑军的，当然也是最甜最美